大家好，我是队长，欢迎收看本期队长宇宙大事。在上周，黑豹2海外正式上映，但是在部分地区却遭到了删减，并且还受到了部分粉丝的抵制。另外，荷兰弟也被爆出了与索尼完成了续约，即将拍摄蜘蛛侠全新的三部曲。红女巫的扮演者奥妹也被爆料出将暂时退出漫威。克里斯埃文斯恋情曝光，并且有望加盟死侍3重新出演霹雳火。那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详细了解上周的这些大事吧。上周五，《黑豹2：瓦坎达万岁》如期在海外上映，却也在许多的方面遭遇到了阻碍。根据 THR 最新报道，《黑豹2》在科威特删减了影片的10秒内容。据悉，迪士尼删掉了阿内卡亲吻阿尤额头的镜头，共计10秒。这个镜头暗示了他们有 LGBTQIA+ 的关系。此外，还删掉了一名妇女的分娩镜头，删掉了一句对话，内容是他是人民的神。据报道，科威特是唯一坚持要删掉所有 LGBTQIA+ 角色的国家，就连此前经常反对 LGBTQ 的沙特地区都正常放映了完整的电影。科威特被认为是审查制度最严格的国家，科威特甚至删掉了2018年黑豹中特查拉和纳吉亚的吻。另外，仍有部分的粉丝不认同书里的女黑豹，为此这部分的粉丝还发起了为特查拉重新选角的运动。在推特上，为特查拉重新选角这个话题这几年登上了趋势榜。虽然黑豹的换人很大程度是因为现实中的演员查德威克·博斯曼的去世所导致，但是这部分的粉丝仍然觉得这不应该是电影中将角色换掉的理由。在话题的下面有许多支持者的留言，我简单挑几个比较有代表性的分享给各位，以下为评论内容。你倒是给我解释一下，为什么一个具有超强力量、速度、耐力、感官和抵抗力，诞生在世界上技术最先进国家的英雄，居然就这么死了？电影里面完全没有解释这一点。不应该让查德威克·博斯曼的去世影响到电影，这只是迪士尼的营销策略，他们企图将我们的情绪捆绑到利益当中。对于一个看破了他们诡计的我而言，看电影反而让我感到难受。 MCU 的黑豹太可笑了，他是第一个在个人的 IP 中真正死亡的超级英雄，作为一个黑人，这是一个侮辱，可怕的侮辱。特查拉是我们的超人，超人是不会死的，漫威和迪士尼绝对是拉屎在床上想出来的创意，他们本可以让黑豹永垂不朽，但是他们却杀了他。可以看出，国外的粉丝并不满意书里继任黑豹，在他们看来，现实中演员的变故不应该影响到作品中的角色。就像007或者超人，在现实世界中就算演员不演了，最正常的操作也应该是换一个人来演，而不是把作品中的角色直接杀死。再打个比方，苏基中的保罗沃克不幸去世，也只会在影片中将他的角色淡化，而不是直接把角色杀死。对于这些粉丝而言，黑豹算得上是漫威现阶段最重要的角色之一，整个角色正处在上升期，但是由于演员的不幸去世，直接把一个大有潜力的角色砍掉了，让这些粉丝们无法接受。不过即使粉丝们再怎么不满，现在苏里接任黑豹已经成为了事实。虽然现在为特查拉重新选角的话题仍在推特上有许多的支持者，但是这应该也无法影响到漫威的未来规划。另外，关于大家一直关心的黑豹2神秘代码问题，目前确实已经有很糊的枪版了，但是我个人更倾向于正式版会有更好的观影体验，只不过正式版估计要到23年的1月才会发布，大家敬请期待吧。在《蜘蛛侠3：英雄无归》最后，汤姆·荷兰迪所饰演的蜘蛛侠被所有人遗忘掉了他身为彼得·帕克的身份，这让他再度回到了孤身一人的生活。看起来蜘蛛侠的英雄第一阶段已经完成，粉丝也都在好奇荷兰迪未来是否会继续出演蜘蛛侠。好消息是，根据外媒的爆料，汤姆·荷兰迪已经在上周和索尼完成了续约，签订了全新的蜘蛛侠三部曲合约。除此之外，蜘蛛侠未来还将在更多的 MCU 中客串。早在今年的5月，索尼影业的董事长汤姆·罗斯曼就发布了声明，表示希望制作汤姆·荷兰迪的下一部蜘蛛侠电影，并且此前还有传闻说蜘蛛侠4有望在2024年7月上映，夜魔侠也将在影片中客串登场。而关于荷兰弟续约的消息也先后得到了多家媒体的确认，也算是落实了消息的真实性。并且早在蜘蛛侠3英雄无归上映后，就有报道透露了索尼计划拍摄蜘蛛侠9部曲，传闻是参考了哈利波特系列，聚焦彼得帕克的成长之路，以三部高中、三部大学、三部壮年的顺序来拍摄，而这也正好与荷兰弟的成长年龄相符。如今看来啊，新的三部曲应该是聚焦于荷兰弟大学时期的故事。根据爆料，荷兰弟新合约内容包括全新的蜘蛛侠三部曲，以及包含4部的电影客串，主要包括了第6阶段的2部复仇者联盟以及神奇四侠，但不会包含任何的迪士尼加剧集项目。根据推特上的一个账号爆料，红女巫的扮演者伊丽莎白·奥尔森为了个人的职业规划考虑，想要寻求和更多的名导合作的机会，因此在未来的一段时间里可能会暂别漫威，不再出演红女巫一角。目前该消息并未得到奥妹本人及其经纪公司的回应。根据更早一些的消息，正在筹备的阿加莎混沌女巫团的剧集中，旺达基本上会处于失踪的状态，虽说会回归，但很可能只是以片尾彩蛋的形式短暂登场。不过呢，粉丝也不用太过担忧，因为根据此前外媒的独家报道，漫威正在开发幻视的个人剧，并
且已经在近期撰写了剧本。奥妹所饰演的旺达·马可西莫夫也将在剧集中登场，和白幻视一起寻找失去的人性。此外，奥妹本人接受外媒的采访时，也暗示了旺达会在未来回归。奥妹说，旺达正朝着某种救赎的方向前进，他正在这条路上。这个角色没有消失，尤其当多元宇宙出现了现在，多年以来，旺达都在不断的探索前路。这期间可能会犯错，但他不会停止脚步。所以这次奥妹是否会退出漫威，我们还是等待官方的消息吧。一直以来啊，大家都在为陶总的孤寡生活而担忧。作为复联唯一还单身的人，看着周围其他人要么成婚要么生娃，只留下老冰棍一个人独自享受和狗狗的二人世界。不过好在根据最新的报道，陶总终于脱单了。根据 People 人物杂志的最新消息，陶总克里斯埃文斯有了新的恋情。41岁的陶总和25岁的葡萄牙女演员阿尔巴巴普蒂斯塔已经交往一年多了。据悉两人的恋情十分认真，目前已经和家人见面。陶总的亲朋好友也表示非常喜欢阿尔巴。前段时间陶总才被评为了年度最性感的人士，没想到顺势就把人的恋情给扒出来了。想一想，在几天前陶总就公开的表示，现阶段更想和家人一起考虑父亲的身份，看来是早就有公开的打算了。在复仇者联盟4终局之战最后，克里斯埃文斯饰演的史蒂夫罗杰斯选择回到了过去，从而结束了他的漫威生涯。在很长一段时间，陶总克里斯埃文斯对于何时回归漫威只字不提，但是在近日陶总似乎改变了想法，再度谈起了想要回归漫威的意愿。他说，你知道吗，漫威是我最快乐的时光，我既能得到报酬，又能每天健身，还能成为超级英雄，这是所有人小时候梦寐以求的事情。它很有挑战性，美妙又让人投入，这是一种很棒的共生关系，所以我现在很想念他，很希望能再回去。而当谈及是否回归史蒂夫·罗杰斯时，陶总却表示，其实呢，我是个混蛋，史蒂夫所需要的健身强度太大了，我并不是很喜欢那个健身计划，而我的意思是，这是一段难以置信的旅程，我很想尝试一些别的角色，或许我能找到另一个完美的配方。其实呢，早在今年六月，陶总啊就曾提到想要回归漫威，当时呢曾提到了他想再次出演霹雳火一角，当时所有人都以为陶总这是在自己玩梗开玩笑，但是啊现在看来还真不一定了。至于为什么呢，我们接着往下看。我们之所以说啊，陶总回归霹雳火不是开玩笑，是因为根据外媒的最新报道，瑞安·雷诺兹主演的《死侍三》呢，将会联动福克斯宇宙的其他项目，其中就包括了2005年的《神奇四侠》，并且据说克里斯·埃文斯将再度回归出演霹雳火。2005年的《神奇四侠》呢，也是陶总克里斯·埃文斯超级英雄的出道之作，当时的陶总呢，可完全看不出如今美队的影子。别的不说，我现在就非常期待花老板的陶总和渐渐的疯狂嘴炮互动。此外，根据外媒的报道，欧文·威尔逊饰演的莫比乌斯将会在《死侍三》中登场。报道中显示，在洛基二结束后，莫比乌斯还将在死侍三中回归。众所周知啊，时差管理局 TVA 拥有穿越时空的能力，也就是说，除了时间旅行之外 ，TVA 还能跨越平行宇宙。这或许也能解释为什么死侍能够穿越到 MCU 中。只不过莫比乌斯的登场可能意味着一个更大危机的降临，因为 TVA 的职责在于裁剪时间线。他如果出现在死侍所在的宇宙，就意味着这个宇宙需要被裁剪。此前就有爆料称 ，MCU 所有的宇宙会因为某个大事件全部消亡，最后全部融入到主宇宙中。如此看来啊，福克斯宇宙也会经由这种方式被融入到 MCU。除此之外，粉丝现在最关心的自然还是狼叔在影片中的戏份。上周狼叔在接受外媒采访的时候就谈到了死侍三的一些情节。狼叔表示，金刚狼会在影片中保持愤怒的情绪，并且会对死侍造成巨大的伤害。他说，毫无疑问，我们拥有漫威最锋利的两把武士刀，金刚狼绝不会因为进入 MCU 就变得平和，他的内心永远保持着愤怒和不满，他和死侍之间会进行一场血腥的拼杀，我们将看到这两个杀不死的家伙谁会赢得胜利。死侍的联合创作者在接受外媒的采访时就透露到了一些死侍三的内容。他说，我和迪士尼开了一个会，我们正在考虑要拍什么，我们把想法都写了下来，我能确定修的金刚狼会有一个很重口很棒的 R 级场景，我们将看到他引以为傲的自愈能力。目前死侍三的剧本仍在创作前期，并且伴随着狼叔的加盟，影片的故事还会做出新的改动。死侍三将在2024年9月6日在影院上映，让我们一起期待新的动态吧。众所周知，此前上映的《神奇动物3：邓布利多之谜》的口碑和票房并没有收获很好的成绩，使得华纳呢对该 IP 重新进行了考虑。根据最新的消息称，华纳正在考虑砍掉这个系列，重启并拍摄新的《哈利波特》电影。在上周，华纳兄弟总裁大卫·扎斯拉夫在投资者电话大会上谈到了未来要把重要的项目聚焦于《哈利波特》和《超人》的这类大 IP 上。扎斯拉夫说：“我们要重点关注新的 IP， 我们都有13年没有拍超人电影，有15年没有拍《哈利波特》电影。在过去的25年里 ，DC 电影和
和哈利波特电影都为华纳兄弟提供了大量的利润，并且根据多家外媒的报道，华纳高层现在已经决定不再拍摄神奇动物续集，而是直接制作哈利波特的相关电影，这就意味着神奇动物系列彻底被砍，有生之年怕是都见不到格林德沃和邓布利多的世纪大战了。并且根据媒体和业内人士分析，重启哈利波特大概率会拍摄最新的哈利波特和诅咒的孩子小说。哈利波特和诅咒的孩子讲述的是第七部哈利波特与死亡圣器19年后的故事，讲述了他们和子辈所经历的全新冒险。不过需要注意的是啊，被诅咒的孩子是由杰克·索恩·约翰·蒂法尼创作的舞台剧本，在剧情上遭到了许多老粉丝的诟病。所以说华纳如果真的想要重启哈利波特系列，可能还得仰仗 JK 罗琳重新续写正统的故事续作或者外传了，让我们一起拭目以待吧。那以上就是本期一周大事的全部内容，大家如果觉得视频做得还行，还请一键三连。我是队长，我们下期再见，拜拜。